原来动物界也有堪比人类顶级医院的就医圣地——中国农业大学动物医院，从流程到设备都和人类去的医院格外相似。一进门先挂号取号，屏幕上会清晰提示前方还有一只猫等候。诊室门口的电子屏实时滚动，标注着正在就诊的动物种类。候诊楼道里满是抱着自家毛孩子安静等候的主人，像极了人类医院里守护孩子的家长。这家医院的专业度更让人惊叹，墙上挂满密密麻麻的专家简历，全院设15个科室，190名员工里60%以上有硕士或博士学位。不少中国农大的教授还会亲自坐诊，代表国内动物医疗的最高水平。每年门诊量超10万例，说是动物3甲医院一点不夸张。这里设备齐全，收费透明，很多普通宠物医院难确诊的病例到这儿都能得到明确诊疗。每只就诊的动物会建立专属病例档案，甚至能给猫狗做亲子鉴定。除了常见的猫狗，医院还设异宠科，有人带蛤蟆来看皮肤病。网友分享自家没取名的仓鼠在这儿做过2次肿瘤手术，病历本上医生写着耗子。候诊时可能遇上排队的羊，中医科里还有狗狗来调理月经不调。更暖心的是，中国农大今年还开了全国首个宠物专业本科课程，涵盖宠物营养、行为学、繁殖与护理等内容。在这里你能真切感受到，不管是人类还是动物，每一个生命都值得被用心善待，被平等尊重。